好长一条啊！我舔，我舔，我舔，我舔。啊！
干饭，冲冲冲！
洁癖养猫人的救星来了！猫咪天天掉毛还舔毛，带菌的毛发打结还臭，这回可不用再为频繁洗澡伤毛而发愁了。这个金色宠的顺毛免洗喷雾里面的5种植萃配方，抑菌、净味、抗光、防褪色，喷完毛发秒变顺滑，狗狗可用，可舔舐放心喷。这个雾感喷头360度均匀覆盖，瞬间吸收还不沾手，体味秒变高级香。养猫人真的可以从此告别脏臭焦虑了，有了它，洁癖养猫人也能精致又省心了。
上干饭了，美美的肉肉大餐。嗯。沉浸式嗦肉肉。香的一批。